世界观、人生观、价值观，这三观影响我们的选择与生活方式。世界观就像镜头，让你看见什么，村里的人物还是县里的人物，或是更远其他国家的人物，它决定了你行动起点。财富领域，若透过资源有限的镜头看世界，你可能倾向节俭储蓄；若透过机会无限的镜头，则更敢冒险投资。同样面对股市波动，有人看到风险，镜头聚焦不确定性；有人看到抄底机会，镜头聚焦长期成长。在家庭领域，认为家庭是人生避风港的人，会优先维系亲密关系；认为家庭是责任枷锁的人，可能选择保持距离。逢年过节回家，有人看到温暖团聚，镜头过炉冲突；有人看到传统束缚，镜头放大压力。在旅行学习领域，透过冒险家镜头，陌生文化是刺激；透过安全主义镜头，陌生环境是不安全隐藏威胁的。身在印度街头，有人注意到缤纷沙粒和香料美丽芳香气息，镜头捕捉美；有人只看到脏乱和拥挤，镜头聚焦混乱。人生观像指南针，你追求什么，指引长期方向。财富领域，指向安稳人生的指南针，会选择公务员职业铁饭碗；指向自我实现的指南针，宁愿降薪创业。比尔盖茨辍学创微软，指南针定在改变世界，与选择稳定高薪工程师的人生轨迹截然不同。家庭领域，若指南针指向血脉延续，会将育儿亲情视为核心任务；若指向个人成长，可能推迟或放弃生育。就有人为孩子移民换教育环境，指南针定在下一代；有人更重视自身职涯发展，指南针定在自我。旅行学习领域，指南针若指向拓展视野，会规划深度文化之旅；若指向放松身心，则倾向海岛度假村躺平走走晃晃。就同样去巴黎，有人每天走访凡尔赛宫体验艺术人文，追求文化理解；有人只想流连香榭米其林料理，追求身心疗愈。价值观相称，你衡量什么，决定当下取舍。在财富领域，秤的一边是及时行乐，另一边是当下满足，倾斜角度因人而异。年终奖金用于买名牌包，秤向当下满足倾斜 vs 投入进修课程，秤向未来增值倾斜。家庭领域，衡量家庭和谐与个人原则孰轻孰重。当父母催婚时，有人妥协相亲，秤倾向家庭和谐；有人坚持不将就，秤倾向自我真实性。旅行学习领域，在舒适度、预算、独特性之间权衡比重。在预算有限时，有人砍住宿费住青旅，秤向延长天数倾斜；有人宁愿少玩几天也要住得舒服，秤向品质倾斜。三观牵动，塑造独特人生道路。镜头就像世界观，决定了你看到什么选项。假若你认为财富分配不公是结构性问题，世界观根本不会考虑努力就能阶级跃升这选项。指南针有如人生观，筛选出值得投入的选项。同样看到高薪但高压工作和低薪但自由工作，人生观决定哪个更值得。秤演示价值观，在可行选项中量化得失，做出选择。即使两人都认同家庭重要，世界观加人生观一致，有人辞职照顾父母，价值观重亲情；有人雇看护维持工作，
价值观重经济保障，用三观框架解读生活冲突。当自己或他人做出难以理解的选择时，试着拆解。世界观像镜头，透过镜头看问题，决定你看到的世界样貌。例如，认为金钱代表成功 vs 认为金钱带来腐化。人生观像指南针，指向哪里，指引你走向自认值得的方向。例如，追求社会地位 vs 追求内心平静。价值观像秤，秤如何衡量得失，衡量每个选择背后的取舍。例如，宁愿加班赚钱，也不愿陪家人。三观能减少批判，增加理解。许多矛盾于三观差异，而非单纯的对立。